各位小汽车观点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编辑 Mike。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新车是 BMW 第七代，代号 G20 的 320i。那这一次的车型呢，是总代理范德在这个月份所推出的首发版的车型。那是免费加赠了全彩的抬头显示器，还有 Harman Kardon 的音响组。那建议售价与先前预售的时候一样，是新台币229万元起。第七代的三系列呢，最早是在三月份的时候导入国内，那个时候的编程都是 330i 的动力，分为 Luxury Line 跟 M Sport 两个版本。今天试驾 320i 呢，其实是搭载同样的 B48 2.0 升的 Twin Power 的涡轮引擎。这一具涡轮引擎在 320i 上的输出，从 330i 的258匹降到了184匹哦。那其他在配备方面呢，同样也是非常的丰富，那包含代号 5AT 的BMW Personal Co-Pilot 的驾驶辅助系统都列为全车系的标准配备。这次 320i M Sport 所开出的建议售价新台币229万元，相当于 Mercedes-Benz C200 进化版的227万元，是主要的竞争对手。那在欧系车方面呢，还有 Volvo 的 S60 T5R Design， 售价是新台币220万元，也是在伯仲之间哦。那至于日系的竞争对手呢，有 Lexus IS 车系提供了300的涡轮动力以及 300H 的油电负荷，那都是消费者可以列入考虑的其他车款。 BMW 320i M Sport 主要的特色呢，在于搭载了 M Sport 的套件，在外观上可以看到有黑色涂装的下气坝以及双肾型水箱罩的内部，那气坝也是比 Luxury Line 的更加的霸气，尺码也略大。那在轮圈方面呢，是采用了前后配的 M 款双辐式的 790M 型的轮圈，前轮的尺寸是 225/45R18， 后轮尺寸是 255/40R18。现在我们看到车头的部分，头灯呢一样有 BMW 新世代的六角形的 LED 导光条，搭配一个较为细长的轮廓。那头灯都是 LED 的光源，那支援了主动转向功能，那另外还有转向的辅助照明，那当然自动启闭也是标准配备。尾灯呢是 BMW 最新世代的 3D LED 立体的导光条，那晚上看起来呢辨识度相当的高。那在车身尺码部分， 320i M Sport 的车长是 4709mm， 车宽是 1827mm，车高是 1435mm， 轴距则是 2851mm， 尺码呢是相较于 Mercedes-Benz 的 C200 是略大一些哦，已经相当于以前5系列的车格哦，所以可以想见车内的空间应该是相当的不错。好，我们看到车侧窗框是采用了雾面的铝质的材质打造，那在叶子板上面是 M Sport 车型有新增一个 M 款专属的一个灰饰。我们看到车尾保险杆的两侧呢，跟下方都拥有了黑色的烤漆，那看起来质感更高。那排气管是采用了双边单出的设计，尾门的部分，后车厢采用了感应式的电动启闭，标准容量是480公升，相较于 Mercedes-Benz C200 的435公升是大了不少，跟 Lexus IS300 相同。那也大于 Volvo S60 的442公升，所以在容积的表现是相当不错的。那行李箱的开口呢并不算高，造型也算是方正，那底部蛮平整的，所以在摆放物品的时候应该能符合中大型主管房车买家的需求。我们现在坐进 320i M Sport 的驾驶座，我们首先可以看到整个内装是以黑色为底色，在 M Sport 套件呢，车顶都是黑色的顶棚，那方向盘呢是 M 款专属的三幅跑车式样，两侧都有多功能的按钮，那后方也有换挡拨片，那方向盘呢盘径相当的适中，两侧呢也都有指扣，指滑效果相当的好。好，我们看到仪表板呢是采用了虚拟座舱设计啊，显示的资讯相当的丰富，也支援了原厂的卫星导航。中控台上方呢是 iDrive 的荧幕，尺寸是10.25寸，支援了非常丰富的功能，包含了无线的 CarPlay 以及360度的环境显示功能。那当然，导航跟其他多媒体也都相当的实用。那也有跑车的仪表，也可以查看车辆的居力等等的，都可以在上面做显示。BMW 还有一项相当行之有年的特色，就是它的 BMW 的 Connected Drive 的联网系统。那这个系统有支援了相当多的远端的监控，甚至是一些功能的遥控。在 iDrive 这个萤幕上面还可以看到最新的新闻跟天气等的资讯。那这一次首发版的车型主要的升级在于
前挡有一个全彩的抬头显示器，那音响是从原本十支扬声器的音响换为十六支扬声器的 Harman Kardon 音响组，所以聆听的效果会是更加的出色。那我们看到三系列的座舱同样延续了 BMW 的驾驶导向式的设计，全车系都标配了三区的恒温空调，可以说是蛮有诚意的。那我们看到这张座椅是 320i M Sport 所搭载的 M 款专属的跑车座椅，那支援了电动的调整以及驾驶座两组的记忆功能，包含两侧的侧翼以及腰靠都采用了电动调整，包覆性以及支撑性都相当的出色，那也很容易可以找到一个符合自己身材的一个坐姿。那我们看到在饰板的方面， 320i M Sport 所采用的是金属纹路的饰板，那下方也搭配了气氛灯，所以车内的氛围呢是相当的运动化的。接着我们看到中央安座的前方有一个置物空间，那整合了手机的无线充电，不过在 320i 上是选配，那另外还有 USB 的插头，两组自备架跟 12V 电源供应。那排档杆呢是采用了线传的设计，右侧呢则是 iDrive 系统的操控界面，还可以支援手写输入。那我们看到左侧呢有环境显示的开关、停车雷达、怠速熄火以及引擎启闭按钮。那在驾驶模式的调整上有三种模式可以切换。 M Sport 车型配备了 M 款的驾驶休息踏板，采用了金属的设计。以上就是前座的部分，现在我们来看看后座。第七代三系列的后座受惠于采用 CLAR 平台，在轴距方面已经突破了 2800mm， 所以以我180公分的身高，前座调整至标准坐姿之后，后座呢我还是可以享有一个相当充裕的头部以及膝部空间，膝盖以及腿部的前方呢是刻意向前挖空，所以我换来的是一个超过一个拳头的膝部空间。那在地图带的部分呢是采用了网状式的设计，那两张座椅当然都有，后座乘客呢也享有了自己的出风口，可以调整风量跟温度，因为是三区恒温。那下方我们还可以看到有两组的 USB Type C 的插头，可以符合当今手机或智慧型装置的充电需求。那旁边是一个12伏特的电源供应，所以要充电当然是没有问题的。那在后座呢，空间的表现相当的充裕之外，我觉得 BMW 的座椅其实包覆性虽然没有前座的好，但是支撑度是相当不错的，所以长途乘坐呢可以减轻疲劳感。不过还是有一点比较可惜的，就是因为是后轮驱动的车型，在中央隆起的范围还是有点略大，若是身高较高的乘客乘坐可能会感到比较不适。那在后座椅背的中央呢提供了一个扶手，那上面还内建了一个隐藏式的自备架设计，里面还采用了软质的塑料作为一个固定功能。那后座椅呢当然也提供了 ISOFIX 以及三组的高低可调的头枕，所以实用度来说应该也符合了家庭买家的需求。好，我又回来了，我们现在来看到新的 320i 的底盘设计哦。现在新的三系列其实它的车格已经放大了所以它不再像以前那样短小精悍，但是呢它整个底盘设定我认为还是非常有 BMW 的风格，很注重操控性那用料也都非常的不错。那在现在新世代的车很注重的平整化工程方面呢这一台车做的是相当的完善悬吊的部分前轮是采用独立的麦花臣式悬吊但是呢它把下A背拆成了两根连杆但是这个还不算真正的多连杆因为真正多连杆的话可能应该会有上肢背它这个是没有的那材质的方面前轮的连杆无论是下面两根连杆或者是羊角全部都是铝合金制的那活塞的话是单活塞的那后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引擎的托架就所谓的副车架的话它采用的是铝合金的材质所以这方面对于轻量化也有很大的帮助那在排气管的部分呢排气管的隔热绝缘做得非常的好车身中间的话有一根横置的拉杆而且拉杆非常的长而且锁了八根螺丝所以这对提升车体刚性呢应该也是很有注意的看悬吊之前呢我们现在看到油箱油箱是横跨左右的配重应该算是还蛮平均的那这个车因为是 FR 的底盘配置所以我们看到后方的差速器在这里那后方的副车架做的还算蛮粗壮的它这个悬吊后轮悬吊就属于正统的多连杆式的悬吊那下方横向有两根连杆
那在比较粗的这一根上面有做整流的套件，搭配后方也有啊。那脱衣臂的话有一根在下方，所以下方总共三支连杆，那上方的话呢是有两支连杆的，所以总共五支连杆啊。那悬吊的话比较特殊，它是圈簧跟筒身分开来的。那当然后面比较遗憾的是它的连杆的材质就是传统铁的材质哦。好，那排气管最后的话，排气管是横置的尾管哦，然后是双出的，那后方在空气的部分也是有做一些扰流化的套件哦，所以整个空气力学的平整化的底盘做的是相当好的。现在我们上路试试看这台 320i M Sport。 那虽然它采用的动力呢是比 330i 略小一点，但是同样呢也还是有 BMW 开起来应该要有的这种凌厉的加速感受。怎么说呢，它这个300牛顿米的扭力呢在1350转就可以输出了，那最大马力呢是184匹，在5000转的时候可以输出哦。那配上这个相当有名的八速 Steptronic 手自排变速箱，换挡呢也很绵密哦。那踩起来还是相当的过瘾哦。零到100加速呢，只要7.1秒就可以完成。那极速呢也有235，所以在性能表现的方面，我觉得以它入门的地位来说，已经是相当不错了。那它底盘的部分呢，这次三系列已经换上了 CLAR 的平台啊。这个平台其实先前是推出尺码比较大的五系列哦，甚至是七系列的车型，即便 M Sport 的车型是换上了 M 款的跑车悬吊，它比标准的悬吊呢再略硬了一些，那离地高也降低了1公分左右。那我开起来并不会觉得它死硬哦，其实舒适度还是有的。那我们刚这样开下来，我觉得在隔音表现哦 ，NVH 工程上的进步呢也是相当明显。那不管是路面的噪音、风切声，还是从防火墙所传来的引擎的声浪，几乎都不会打扰到车内的乘客。那这次底盘悬吊的表现呢，我觉得相当不错的是在碎震的处理方面，透过一个四轮独立悬吊，良好的吸收吸震的效果，其实可以分散掉这些冲击的感觉。 320i 的这次同样也提供了三种的驾驶模式切换了，包含了 Sport、 Eco Pro 还有 Comfort。 那我切到 Sport 之后呢，其实它的退档的时候的挡煞的效果是蛮明显的，那它油门的反应呢变得相当的灵敏，就算切换到一般日常会使用的 Comfort 舒适模式呢，其实 320i 本身的取向也是很运动化的，我觉得对于大部分的驾驶来说，这个 Comfort 模式已经够了。而这次第七代三系列哦， BMW 也很有诚意的把现在最流行的 ADAS 列为全车系的标准配备，就是代号 5AT 的 BMW Personal Co-Pilot 驾驶辅助系统。那其实这是已经达到了 Level 2的驾驶辅助的等级，除了有我们所熟知的 ACC 全速域的跟车还有车道维持之外呢，其实也支援了包括了追撞警示、侧撞的警示，甚至是倒车的自动刹车，以及路口的车流的警示等等，通通都包含在这个 5AT 的配备里面。那在乘坐的舒适性方面，虽然说驾驶双前座这个跑车座椅有相当强烈的包覆性，那但是其实在身体的下半段呢，因为底盘毕竟仍然还是以硬朗为主的设定，那还是会感受到一定的跳动感，所以乘客跟驾驶的感觉可能会不一样。经过我们今天对 320i M Sport 的试驾，我觉得这样的车型配置真的会比较符合多数消费者的需求，这个184匹的输出也相当够用，那这一次还导入了这么丰富的配备哦，就是为了呢强化产品的竞争力，所以这次给了那么有诚意的配备呢，那售价也跟 C200 相当接近的情况，有兴趣的话呢可以把握这100个配额获得这些免费的升级配备哦，是相当不错的时机哦。好，那我们今天 320i M Sport 的试驾就到这边咯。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订阅小七车观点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接收最新的讯息哦。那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咯，拜拜。其实这次试完这个 320i 我觉得并内装已经不像大家说三系列就很阳春啊，或者是质感很差什么的，我觉得这次 G20 做得很好啊，我觉得应该会吸引到一些平常不会考虑 BMW 的族群的。